因为我们也是很久没有跟我们现场所有的摄影朋友们一起来见面了。那今天呢，在这一个大好日子，也要感谢我们的五府千岁啦，特地挑了这一个日子，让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都可以在这里再一次的看到恶魔舞团以及今天的表演团体。那在这里呢，再一次感谢我们现场。谢谢。